其实有没有简单介绍？就是一开始督导跟我们说啦，其实这个地方它还没有很多人进去实地探访过，所以在一开始进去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先了解这个地方，因为它是一个比较社区的一个单位这样子。所以我们其实是去社区里面去看这个社区目前是什么样子，长什么样子这样。然后我们的合作单位呢是溪口乡文化馆。然后我从溪口乡文化馆的公文里面找一个我觉得跟我们主题是比较有关联的，就是这个文化馆在做一件事情是创造村民拥有归属认同感和回忆的空间，所以他应该是想要做一种类似文化保存的这件事情啦。那督导一开始跟我们讲的也是做这样的事情。那我说过这个地方好像还没有很多人做过，所以说我们既然要找到在地文化，但是要怎么找？所以在决定怎么找之后呢，我们决定了一种方式，就是我们实地下去问，以一种实地探访的方式，以一种直信的方式，去了解说目前这个社区是什么样子，过往是什么样子。那在这个前提之下呢，我们要分出了4组，这4组分别是庙宇、产业、人口变迁，还有社区概况4组。那我们就直接交由我们的下面4组来介绍我们看到了什么。然后溪口那边虽然是地方小小，可是它附近有很多庙，所以说其实它一个小小地方可以说聚集了5到10个不同信仰的庙，虽然他们同样的教别不是道教。现在我们就挑选我们现在介绍的就是我们认为说在那边比较特别的几个庙。然后其实武营庙就是一个武营大将军，就是一个它是一个镇落在那个村落的五个方位的一个庙，用来是保护那个村民的，是一个算是一个那个民间信仰。然后开元殿它信奉的是开凯神王，也就是郑成功。然后保太殿他们是信仰那个玄天上帝的。然后慈颜殿是一个家庙，其实它是主要是信奉济公，可是它是那边已经有天服务了，所以就大家可以去看，可是不要去拜。然后武玄宫是他们当地一个最主要的一个信仰，就是土地公是他们里面最原始的一个信仰。然后镇亨宫是一个信仰5000岁的一个庙，也是那边当地比较有特色的一个庙。然后其实每个庙都会有他们自己的一些神话故事，然后有一些很奇迹的事情。然后要详细的话，我之后会再讲。之后我们会有一个课来专门介绍一个关于这些寺庙，其中有几个比较特别的故事。然后我们是观光和产业组的，然后经过我们到当地初步的调查之后，然后因为它柴林角这边是一个比较属于小农村的地方，所以比较现代的那些观光业的特色在这边是我们现在是还没有发现到的。然后我们如果以产业的方面去看的话，我们问到当地的几位居民，然后得到的结论就是，他在早期50、60年的时候，它是个小农村，是以农业为主。然后那时候因为当地的土地蛮对，然后就可以种很多东西。然后那边是个河流，那时候河流还是有经过柴林当地的，所以当地会出现一些类似泛滥品的东西，就是依季节的时候，它的溪流会有点改道，所以会产生很多肥沃的平原。然后所以其中就以瓜类为最大宗，因为有肥沃的土壤。然后高粱啊、地瓜、花生之类的，在早期都是有的。然后在早期的时候，因为当地的农村早期的比较重农轻工的，还在农业为主的时候，农村是比较占有优势的，当地是比较有大多的人，还有市场也是蛮大规模的。然后因为随着时代演变之后，慢慢的从农业转型成工业，然后中间经过了10大建设等种种的东西，所以农业当然是被有点疏忽掉了。现在当然是以工业为主，所以这对小农村的冲击当然是比较大的。而且现在加上土地不肥沃，务农的人数又变少。现在因为务农的人和环境的考量，现在是以花生为比较大宗的，再来是水稻。因为花生的
个作物比较能适合一些比较贫瘠的土地。然后当地的特色就是它只是纯粹种这些作物出来，它并没有做所谓这些加工的动作，都是送到附近的各个地方在做加工，他们只是负责生产作物而已。然后因为当地的人口也渐渐的变少了，所以本来很大的市场也都因为人口的减少而外移。然后一个地方想要发展它最重要的就是观光的部分。然后你会想要去一个当地的地方，当然是会有一个动机，所以我们就粗略的先去找柴林角拥有的特色。对，在当地的社区早期是有一些彩绘艺术家到他社区里面做一些那时候蛮受欢迎的彩绘墙的一个东西。对，然后第二点就是柴林角那边有一个算蛮大的郑成功庙，会吸引蛮多信徒啊、民众去那边参访、去那边参拜的。然后之后第三点，宜访的地区，在晚上的时候，我们上次有去看过，那边夕阳是还蛮漂亮。然后当地的居民想说，如果之后有能力、有机会发展观光的话，在宜访的地区可以建议盖一个凉亭之类的，然后可以让当地居民在那边坐着，然后也可以算是一些小的特色。当地的客家人比较少，然后闽南人的祖先通常都是从福建迁过来的。然后因为他们家族分家跟土地狭窄的关系，所以他们很多家庭也都是从三合院迁出来。然后家族变化，早期人口结构比较平均，后来因为当地工作机会比较少，所以工作发展多到外地。然后土地狭窄，还有交通非常不便，造成人口外流严重。然后我们访谈的人口年龄大多是介于50到80岁中间。然后可以从人口结构图可以看出他们的老年人比较多。好，这边可以看到，这是社区概况的部分。那么我们有去访问之后，就是他们社区大致的状况，从过去日据时代到现在。那之前柴林角是由新港，就在日据时代的时候是由新港来管辖，可是后来改到溪口，而光复之后。柴林角正式分为林角跟柴林两个社区，之后人口快速发展，那段时间甚至有就是市场里面可以看到很多间的同样的摊贩，像是猪肉摊有3家之上，这样可见他们那边的人口是足以满足这样的市场。那到都市化开始比较多，然后石塔建设的时候就开始明显有人口外移这样子，直到现在那边多剩下老年人，然后就是有一些机构像是温馨补给站，然后有一些我们的丈夫大学生在那边服务。那第3点这边主要是讲说他们那时候没有那么多的。就是铺设柏油路或水泥，所以说其实那个时候都是土地，可以透过直接跟土地互动，玩一些小游戏这样。
再来是讲彩银角的困境。那彩银角呢，它因为是这样一直的发展下来，还有因为他们产业的原因，所以现在人口外移情况很严重。然后业与发财车扛起轻微的经济活动。我们去彩银角看的时候，就是他们那边就是现在只剩下一家杂货店，就是比较大间的杂货店卖东西。然后第三是高龄化，我们到那边大部分遇到的都是老人，大部分都是在老年人口，然后还有交通便利性不足，然后志工人力不足。复兴之三合院成为当地第几？那个地方有一个三合院，之后呢有一个基金会，主要的公布是很老的之后那个三合院里面有用一些特殊工法，之后找一些那个块木，然后用那个特殊工法，之后把那个房子盖起来。之后那些房子上面，像那个三合院，它旁边其实还有一栋就是水泥建筑，之后那个墙也倒下，之后他们也有做一些彩绘这样，然后那个更多老物能够复苏，之后希望可以有便利的交通工具，之后可以创造就是新的文化价值，和增加社区的认同感。然后关于我们在庙宇，就是我们庙宇组就是去那边之后，我们发现庙宇就是当地那么多的庙宇，到底有什么优点跟缺点？然后优点就是我们认为说，因为它很多种类很多，所以说我知道，就算在一个小小的村落里面，我的信仰还是很自由的，就是说我可以信我自己想要信的东西。可是问题是它的缺点，就是因为太多，然后庙与庙之间，每个庙每个信仰可能之间他们的思想跟他们的文化可能不一样。所以说，如果我是信 A 庙，然后我另外一个是信 B 庙的话，我们两个之间如果要交流信仰，很容易吵架。然后也比如说很多庙，然后就说很多的那个活动。那如果假设我一个庙我要捐500块香油钱，可是我有10个庙，然后我要捐500块，所以的话，其实太多庙也会让那个社区他们的凝聚力有下降，这是我们看到那个缺点。然后它的优点是它很多，所以说我信仰的比较没有限制，所以说我想要信什么就信什么，所以它那边譬如说他们的思想那个自由度很高。是产业与观光，它优点啊就是它花生跟米啊都有然后就是包装，可是它就是有些老人啊，如果他们就是比较没有走出去的话，就会没有那个产量可以销，然后就是如果它就是如果有成立产销的话，它利润也会比较可观。就是人口的话，就是像刚才讲的，现在年轻人很少，然后大部分都是去外地，然后当地就剩下老年人，所以这边老龄高龄化也是蛮严重的。社区优点的部分是社区有基金会、老人食堂以及送餐服务，但是他们基金会并没有完善的志工队，然后交通不便也导致老人外出要购买食材要不方便出去，而人力不足也没办法把基金会给做大。那我们可以从访谈的时候，最后有
就得到一个小结论是说，当地的老人或农人并没有太大的自信来付出社区这样子。手办时间不太够，好，我讲一下综合的问题。最综合的问题，综上所述啦，就是少子化还有高龄化。那这边还有人口外移的问题，所以这边最大的问题是人力不足。那我们今天如果要去想一个这个社区适合的方案的话，我们应该不太能做那些人力都已经太做的工作。所以我们最后想出的是一种以理念性为主，而且是具有发展性还有延续性的方案。那如何解决问题？考量到我们自身有一些限制啊，因为我们只剩下半学期，应该8周吧，还有人数不足就是8位，还有台语不够好，所以说我们跟老人家的沟通上其实是有点小障碍的，对。所以说我们必须选择既有的材料来想说我们到底做什么比较好。那我们之后选出了以下3者，叫做庙宇文化产业还有基金会。那大家可以想一下我们怎么结合，所以我现在就会讲了。我们是希望可以把庙宇文化传承下去。这是我讲的一个简单的小例子好了，这边就是有一个叫柴林治水，它是一个福玄宫。所以柴林角这个地方啊，它其实有一个提防，那就是因为这地方容易淹水这样子。那就有一次啊，应该是50年前吧，就这边其实快要淹水，然后村民们就很紧张的跑到了福玄宫，然后他就跟神明请愿说，拜托不要让这边淹水啊，这样子。然后神明就请示啊，就是请一群年轻人扛着这些轿子进去堤防的那个海里面，就是快要淹出来的海里面。然后这群年轻人就扛着轿子走进去海里面然后10分钟之后海水就退了。然后我们就觉得这个例子奇怪，圣经有摩西劈红海，那为什么这个故事不能传承下去呢？就是我们是以这样子的概念出发的。那以下呢，就是我们想说，那我们这个文化到底要跟哪些结合，怎么传承下去？那我们要找到的是当地布袋戏啦，当然还没有谈，可是因为在地是有布袋戏的。那每间庙宇神明生日的时候，其实都会请戏台出来演戏。那我们就想说，那为什么不能请当地的戏台演的是柴林角自己的故事，而是演那种三国演义啊，点，何不演自己家乡的故事呢？那第二个是希望基金会可以开设一个故事班。哇塞，好，就是因为这边只有基金会，它比较是一个比较有组织规模，它才有这个能力。虽然它现在人力也不太充足，可是它是比较可行做出我们可以类似帮他们制作绘本，然后鼓励里面的居民来讲说故事。那他讲的对象呢，可能是当地的年轻人，因为那边其实还是有小孩子啊，对，就是小孩子、中年人、青年人，就希望可以把这些故事传承下去。而且交由一些比较老一辈的、真正经历过我刚刚讲的柴林治水的老人家在讲这个故事，应该会更有亲近性这样子。对，我们其实有问到说，当那个时候抬轿子的人还留在这边。然后第三个是比较觉得是要做给溪口乡文化馆的，就是做一个文化故事手札。那这比较像是对外的人来的时候可以知道说，哦，柴林有这些庙，然后这些庙有哪些故事。那既有资源，其实福玄宫啦，他们自己就有准备了一套他们的故事小札，而且好像是什么成大的博士生去帮忙制作下来的，不管，反正就是有人帮忙保存这些东西，所以说有些材料是已经有的。最后我们要讲与心理学的结合。首先我们讲的是最直观的是社区心理学。那第二个是发展心理学中的高龄心理学，然后它之中有提出6个老年人心理健康的6个准则，然后包括认同感啊、对生活体验的自我潜能的投入等等。最后一个我们是讲到正向心理学，正向心理学最主要的3个点是像享受生命啊、参与生命啊，还有那个生命的归属。那我们总结。好，我简单讲一下总结。我知道你们看到上面以上3个，大概也看不太懂我们在讲什么。好，其实我们重点呢是希望在地居民可以有更大的一些对于此地的认同，还有生活价值。因为其实我去访问的时候，听到很多老年人就是说，就是在这边生存，就是只是在这边生存下去而已。就是听到这句话，其实会觉得还蛮难过的。所以我们之后想的是，我们希望可以用他们旧有的价值来唤醒他们对自身文化的认同感。怎么说呢？今天我们一群异乡人，就是我们不是溪口柴林角这边的人，我们进去社区之后，我们竟然在保存他们的文化，这对于他们而言就是一种很强，应该算是一种冲突感这样子。他们会觉得说，我们之前习以为常的，竟然是有人喜欢的，那这对于他们而言就会是一种一种新的激励，或者是新的感触这样子。我希望可以借由如此发挥他们的重新找他们对至于此地的认同感，然后再回到我们之前讲的第一个理论，我是把它跟我们自己系上的社工做结合啦。
就是我们希望是可以发挥他们老年人自己的能力的，因为既然他们是还可以讲话，他们还是可以学习的。那我之后是把这个跟基金会的故事班做结合，是希望说这些老年人他们在讲故事的过程中，他们可以找回自己。原来我还可以教别人事情，原来我还可以传递一件事情，可以把自己自身的文化传下去。我觉得这是我们社工里面讲的一种争权的方式。然后另一点就是唤醒，就是我希望他们可以唤醒他们对于自身文化的认同感。毕竟我刚刚说，其实我觉得他们有些神话故事真的蛮厉害的。那因为有些时间不及，来不及讲这样子。那其实我们最重要的重点呢，就是希望说借由我们这次的方案还有活动，可以让此地活化起来这样子。谢谢大家。那有同学就是要对他们的报告提出疑问或是建议吗？好，那我们说。利用。就是对他们的报告有听不清楚，或是有疑问想提出建议的都可以讲。好，就是说，就是你们关心的问题好像比较偏重于说他们人口外移，所以他们人稀少嘛。那我想就是你后面那个后半学的计划，就是文化的传承，好像没有办法解决你们关心的问题。回答好，其实我们讲的是我们发现的最主要的问题，但是我们当然不太可能把人口找回来啊，我们要怎么解决？我们不是政府，我们不能开设新产业，所以我们要做的其实是不要让这边的文化再遗失下去了。其实我们出发点是这个样子，这样我回答到你问题吗？有。好，谢谢。好，那下一位换郭彦志同学。很凶哦，对不起。就是你们刚刚有说你们桃园不太会讲，那你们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解决什么问题哦？就是讲台语啊，不然呢？我有讲一下，你知道我们去跟老人家沟通的时候多尴尬吗？我们在讲 A， 然后我们说表达不太好，他们就会重复我们之前问过的问题。对，所以说我们有尽力克服，可是克服的难易程度还是在那边。对，这样子。就是我想要问一下，那个你们有提到，就是接下来可以做的部分是有3个嘛，布袋戏，然后鼓励基金会开幕式3个，你们可以直接跳回那个刚刚这一页吗？就是我是想要问说，你们是3件事情都要做吗？其实是我们讨论出了3个大纲，那我觉得时间应该也是不太够，所以应该是找其中一个做这个样子。对。那你们现在对就是有想要比较着重在哪一个部分？比较着重啊，还没来得及跟督导讨论，我自己也没有一个定案，就是我们只是想出3个可能性这样子。看完你们觉得你们就前面做的蛮不错，就是有分析的很详细，然后只是心理学那部分可能你们就做的比较简略，方面实在不够，他们跳得比较快，所以就是没有很详细听到到底你们是怎么想出你们的解决方法的。对，然后发现就是你们想做的，一开始你们觉得很多，但刚刚就这样问完之后，你们只想要做1件，我觉得你们可以去衡量一下到底你们要怎么做，因为现在你们说时间不够了嘛，所以就是要赶快定下来到底你们要怎么做。然后今天你们督导又在，所以可以直接问一下他。对，然后就选第1个，然后就是赶快规划一下，因为我们时间真的不多。然后我觉得你们的想法都还蛮不错的。对，然后前面你们又说要开那个产销班，然后你们说就是那个花生跟米没有啊，那个有没有说可以建议他们做诺成立啦，诺依附。哦，好 ，OK。但是就是发现有没有提到一些蛮多的，就是这些东西可以记录下来，因为我们已经花时间去做了。有发现一个是因为时间跟资源不足，所
想到的，然后把它写出来，然后只是趴图吧，那个趴图。好，如果你们对太学有兴趣的话，其实你们也可以继续你们想要做的。谢谢。比较简单。像因为其实很多东西我之前有看过了，然后我觉得我知道上半学期你们过得有点坎坷，这我知道。那我还是要先肯定你们，就是说在那么短时间内做出这些东西，虽然说这些调查这些东西还没有达到我的要求，但是刚刚你们一开始就提到一个东西，就是文化馆要做的事情是要促进在地人民的归属感，然后让他们形成认同感，然后找到回忆嘛。那我就这个东西问你们，你们3个方案里面，你们觉得哪一个是可以达到这样的目标？然后你们能不能够做到？其实我们那时候在想前2个方案的时候，我们就是依循着刚刚督导的问题去想的，我们到底要怎样子才可以找出让这个社区有共同感？所以其实前面2个方案就是从这个脉络找出来的。然后第3个是想说，既然都有溪口乡文化馆，然后就再想出第3个这样子。所以我觉得比较能做的是前2个。那其实前面2个我们都有做一些分析啦，就是能不能做到？老实讲，我们大家其实都没有太大的把握，我们其实没有做过故事。可是我们之前讲的是，因为已经有其中一个庙，它已经有做它的故事保存了这样子。所以说，我觉得我们的目的比较是在说，我们在筛选出几个真正有趣的、真正好玩的故事，然后不管是让布袋戏或者是让基金会可以把这些故事传下去。所以我们没有找全部，我们应该是找几个最重要的，或者是我们认为说对在地最有影响的。因为我其实上面讲财林治水，我讲到一个点，可能大家没有听得很清楚，是那时候抬轿子的人竟然还在这边。对，我觉得这是一个很需要可以切入的点。还生存的，其中一个负责抬那个神教的人，他现在还生存着。然后这个故事是由现任的庙公来记录下来的，然后那个本子现在还有我家里。对。就是我刚去问说，你们觉得哪一个是你们做到？是因为我们回到服务学习这个本质。服务学习谈的是你们自己的能力里面能不能够去服务，完成服务这件事情。我跟可能是齐伟个人的想法，我跟你的想法不一样。我觉得你跟1跟2是不可能做到的。我觉得你第3个能做到，而且是你们手上的资源，不是吗？那就从这个方向去做，可能会比较快。而且你都提到了有一个庙都已经有 data 可以让你们用，不是吗？所以我觉得服务学习不是要让你们去挑战很多你们原本都不会的事情，而是说你们怎样在这个过程里面找到你们自己的利基，你们自己做得到的地方，你能力范围做得到的地方，这是一个部分。然后有些细节的东西我还是要提一下，就是我刚刚说你们调查东西还没有达到我的要求，是因为观光产业河流改道有没有去查过河流从哪边改到哪边？还没。会做吗？还没的意思是告诉我下次会做吗？是。好，你们在讨论。另外一个是加工送到外地，为什么？它是直接送外地，在当地没加。对，为什么送到外地？这个我觉得是可以去。没有任何的工厂可以帮忙，而且有没有可能，就是说，在当地。对，或者是如果到外面有没有什么样的连结可以达到让其他外地的人认识柴林这个地方？我们做到一个比较可能是，他那边其实还有番茄，只是很少，很特别案例。它可以跟民雄的类似那种产销班，共同经营。对，我的意思是说，很多的产业它不是只有局限在一个地方嘛，它可能会跟附近的乡镇社区做连结。那这个就是我们往外的一个脉络。那我们是不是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脉络，让大家再进到柴林角这个地方？我思考是这个点，因为你们说要活化这个地方，那我刚才想跟你们讲，那个产业的付出不可能做到，公所的这北搞，你这北搞，公所都做不到，你们更不可能做得到。因为
我们现在在小旅行啊，然后每次一开25个人，每次都5个人来参加，那要不要做？还是要做？可是我都做不到啦，我没有办法在短时间做到。所以服务学这件事情不是要你在一个学习半年、1年之内做到，而且你们不是修1年的课，不是吗？所以我们就只谈在一个学期里面，你们可以做到些什么，留下些什么，让我们可以让文化馆、让单位有一个延续的基础，这个是最重要的。所以我不要求说你们的成果要非常的有丰功伟业的感觉，不需要。我看的不是这个东西，哦，你们一定要务必记得这一点，不用很花俏的成果给我看。如果做不到，那还是白搭啊。好，然后人口迁徙的部分，你们刚提到他们的人口可能是闽南人，对不对？好，另外一个写中三合院搬过来，三合院在哪里？是柴林角的三合院，还是柴林角之外的三合院？这个才是人口破千的真正的路线图。我唔知三合院几多呢？听得我意思吗？对，它也是三合院，柴林角的三合院。对啊，柴林角很多三合院。人口破千，我们要看的就是它整个迁徙的路线。哦，如果你之后跟我讲三合院，那是西东这边的三合院过去的吗？就我所知道，当然这个对我们来讲，当然这个我们第二不平等啊。我知道禅西那个地方的人，跟西东这边的人口破千是有关系的。那我要谈的是，这个聚落它从什么地方来的，可能可以再深究。那这些东西，我现在谈这些东西都跟你们之后可能要做那个事情会有关联性。就是故事要丰富的话，你必须要把那个脉络再理得更清楚，追得更细。然后，刚刚投影片秀出来的人口结构，海报其实我看过了。你们提了年纪之外，还有性别跟产业的部分没有提到。如果这些东西可以交错去比对的话，你可以更完整的去看整个社区的一个功能。虽然说你们的样本数不多，可是基本上可以看出一些雏形在。好，另外一个是你们说有菜市场，菜市场的位置在哪里？有没有去问过？有没有办法找到照片？就是说在问的时候，这些东西、这些功课是必须要做的。对，那也许之后可以再回去看一下回去看你们下学的记录，那也许可以把它标志出来，这样子这个东西会更完整，会变成说之后，比如说你们这学修完课了，可是之后我要做的时候，也许不是跟书学姐同学合作，也许是我自己的计划，我可以依循着你们的东西再往下追，这样子你们对我们就有很大的帮助。然后刚刚有一个未来想象这个要怎么算？那个信仰的冲突，这个我觉得比较重要。就是对于信仰的冲突，你们是问到的还是自己推测的？因为其实我们其中有一个宝泰店的那个庙，他是说他自己说，其实开元店他10个店里面的分出来的其中一个店。然后有时候然后还有一个庙就是正亨宫跟那个福玄宫，他们很坚持认为说自己正统，因为其实福玄宫里面其实也有请那个5000岁，可是正亨宫说他们不是请5000岁，他们是请另外一个，所以说其实庙宇跟庙宇之间，他们所坚持他们是正统的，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聊的时候，其实每个庙都会，我们在跟庙公还是跟庙的比较了解的人聊天的时候，他们会纠正他们，就是来纠正我说的不对这样。好，我觉得这是一件好事，因为有冲突就有更多的议题可以聊。因为其实有冲突对是一个好事，可是你太多冲突就会，那些人不会想聊。我知道我的意思是说，这个对于我们之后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你可以有更多不同的方向跟想象。就是说其实我觉得你们担心的是，它产生利益之后，庙宇之间会有冲突，是吗？我有理解错吗？对，那个是一开始的方案，可是我们现在已经没有用那个。没有 ，OK。好，所以如果说最后你们要做，我不知道你们要做最后那3样，你们要做哪一样？如果说你们是最后希望这样的话，
我觉得可以讨论看看怎么样去处理这样的一个冲突的问题。然后我觉得我会非常期待这个东西。好，那刚刚同学提的人力不足那个我就不管它，因为那个不是我们可以解决，我们只要问你们可以解决什么问题，这样就好了，好不好？好，谢谢。我想快速问一下你们田野调查的进行方式，是你们会把你们找到的东西拿出来做讨论吗？大家一起讨论，就是可能比做筛选完资料之后，我们再拿出来。那你们有把你们填调到的东西，就是跟其他组做一个可能是你在那种填调的时候，他可能会说一些你在其他组。有，我们之间都有交流。我们在讨论的时候，我们会说问到别组的东西，然后我们再会跟那一组说，就是反正就是我有问到别人组的东西的话，我跟他们说他们有。这样是他的错。然后那个最后一个就是，那你们会去观察说你们受访者的情绪表现，他的人际关系还是他的讲话的语气等等。他会说他们很沮丧吗？没有，就是他可能在讲这件事情的时候，他的心情是怎么样？有时候你看他可能这样之间，他可能是纠正你，因为他可能觉得自己正好。可是他如果是很生气的时候，那就是要看他的反应是什么。他如果今天是很生气的时候，他们是很骄傲的，他们对他们自己的事情很骄傲。然后我说错的话，他们不是把我生气，然后他们把我比如说我说错了，然后他们很骄傲，他们要澄清，他们自己的态度是有比较生气，然后负面的情绪。那我会认为说他们可能不是调语之间会有什么信仰上的冲突，可是他们只是觉得说，我们就是我们之间是不一样的东西，所以你在讲错的时候，我也想要纠正。对，可是两个名字都是同一座山，同一个庙，然后请同一个东西。只是因为我问的时候，我已经问过说是同样的，然后他们说是同样的。好，大家都对庙很有意见啊、我刚刚听你们讲说庙这个宗教信仰有缺点的时候，我吓一跳，你知道吗？我以为你们的服务方案是要去这个传基督教之类的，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这个东方这是多神教的文化，我们在地的文化就是多神教文化。可是像西方的这个基督教是一神教，这是差别在哪？一神教就不会有你讲的那些冲突，因为你捐给这个教堂，捐给那个教堂都没差，因为只有一个上帝而已。所以我以为你们要去推广基督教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宗教信仰问题这个我的看法跟你完全不一样。有很多庙其实他拜一样的神，你知道多神教的人就是宁可信其有，所以对于这个一般的人来说，他每一天都会去拜。好，这个没关系，这个我们看法不一样你可以回去再思考看看，你也可以再讨论。我想要问的是说，这个我们服务学习去到社区，到底希望同学可以学到什么？你们的学习的目标是什么？服务学习进到社区的目标，单指我们吗？学习的目标，因为学习嘛，服务学习有学习2个字，那这个学习的目标是什么？学习目标，我想一下要怎么拆开来看，通常其实我自己一开始以为的服务学习的目标，应该是把我们课堂上所学拿进去里面用吧。那我觉得它还有另外一个层面，是自己系上所学到拿进去，我们去服务的单位可以使用这样。所以一个是在课堂上学到，一个是我们自己本来就会的如何去应用。这个讲的答案很标准，可是我想问的是这跟我们去社区还是去所有单位都一样都是你讲的这2点。那我们干嘛要去这个社区服务？为什么要跟社区合作？或者是要去跟那个西口文化馆合作？你想问的是哪一个层面的这个问题？没有因为你讲的是标准而且很笼统的答案，就每个单位都一样，不管去教会还是去学校都一样都是要应用课堂学的东西，或者是你过去曾经学过的东西。那为什么我们要有这么多单位？那就干脆就在我们学校里面服务就好了。所以你的问题是想说，为什么要跟社区这单位合作吗？为什么要跟西口文化馆？为什么要进到社区里面？然后它可以带来什么样不一样的学习？还是没有？就是像你刚才讲的样的。不过我不太知道你想问什么，是我觉得啦，就是我们社区的单位跟其他机构不一样，是社区它是一个集合体的概念，是我们要知道这个社区必须去问每一个人的。所
所以我觉得它是一种跟人的相处观察上，是我们必须自己实际去看的，它不会聚集在那边让我们去观察。这个问题不是只有问他们，各位回去好好想一想，为什么要搬台主去那个单位？这个我简单的整理一下你刚刚讲的，就是要让你们去了解社区啦。那问题就来了，社区要了解什么？社区要怎么样去了解？然后什么叫做社区呢？因为你刚才一直说我们是外来的人，这个不是所有人都这样同意的。就是你觉得说我们只是来一个学期做服务学习，说我们是外来人，他们是本地人，所以我们是用一种外来角度看他们。这是一种观点，我没有说这是错的，有很多人可能是这样想。可是从我的观点，你看社区里面的人也是来来去去，你们不是有讲人口外移吗？所以他住在这里，或者他户籍在这里，他人可能根本没有住在这里，他可能从来没有回来过。那跟你看你这学期去的，如果就我的理解里面，我们希望安排各位去不同单位，就希望各位多去接触啦哦。所以你要了解社区，就是一定要多去那边，多去社区里面走动嘛，让不只是你认识社区，也让社区人认识你哦。那我就从另外一种观点，就是某种角度来说，我们走入社区里面，那我们跟他们有所互动。虽然你在做的是服务学习，可是这个有所互动不代表在某种程度上，尤其社区或者是文化馆邀请我们去，就是希望我们邀请我们成为他们的一份子。虽然它可能是短短的只有半年的时间，一学期的时间，可是我们一样可以有转换另外一种观点。大家可以去想想看，我们其实也是他们的一份子，我们也是属于他们的社区。最起码在这半年内，我们也是他们的社区的一部分。那问题就来了，我觉得你们目标定得非常好哦，认同跟找到价值。那对你们来说，你们去做了半学期的调查哦，那你们自己对那个社区的认同跟价值。好问题，因为我们觉得我们的团体最近才刚建立起来，所以我目前还没有办法回答你。你们都已经去做了半学期，我觉得这个就是我想点出来的问题啊。我不管你们要做什么，而我觉得最重要的是我们所谓的走入社区里，不管你是用一个外地人的角度，还是像我刚才讲的尝试用我们是本地人的角度，那我们到底认识了这个社区什么，认同了什么，发现他们有什么价值？我讲一下我刚才听到你们报告，我听来听去都是庙，所以这个社区就只有庙，没有别的东西吗？什么叫文化？这个问题跟你们很有关系，我希望你们好好回去想一下哦。这个另外就是我觉得你们对社区的认识真的不太够。譬如说你们提到产业问题，你知道他们社区有想要推社会企业吗？我知道他们才这个多元就业开发方案的，他有赞同。是啊，我是说社会企业。对啊，它是一种类似的模式吧？不是。早就。好，我跟你讲，他们有想要做社会企业，可是我刚刚都没有听到你们讲过。他们产业未来绝对不是在农会传统那种产销班上，他们已经有想法，可是我们可能没有接触到。不是基金会在想要做吗？我听起来，我以为基金会它那个执行上的理念是想要用社会企业。那个基金会不就是在地的一个组织，它也是社区的一部分。我没有说不是啊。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社区的产业其实有人已经有一些方向的想法，而且他们不是只有方向的想法，你们可以了解看看，他们已经有实际的做法。应该说我们这版有把那一个部分比较删减掉。其实我们之前讨论第一个有讲到你刚刚讲的东西，这样子。最后我想要讲的就是你们提出来的3个你们可以执行的东西啊，可是我看不到你们要执行什么，因为我看到的都是这个比较像我常讲，就是服务学习不是许愿，我看都许愿啊。鼓励基金会去开故事班，这个是要叫基金会做一下，所以我们就负责出一张嘴跟他说，你为什么不办故事班呢？你们这有这么多故事，为什么不好好保存呢？对，我刚刚回答所有问题的时候就有回答到这一点，所以我们之后比较走的方式应该是收集到我们的想要做。布袋戏也是一样啊，我们去关心这个社区，想要这个，那你要先不管说布袋戏，你要找布袋戏团来演啊，这个是土地特定的人士啊。还有一个最重要的问题是，那在地的故事在哪里？谁要去产生？我们吗？庙宇的，我们都是以庙宇。那我们要做什么？所以我们就是去说，你看这个庙已经做很好，你们为什么不用这样的意思？把故事变成脚本，然后再给他。所以你们要做脚本的意思吗？就类似于把这些故事，然后换一层。因为你们刚才都没有讲啊，我听起来就是你们只是要去跟布袋戏演布袋戏的时候，你为什么不演在地？时间不够。不会啊，你可以说我们要做的就是去产生脚本，这样大家就很清楚了。第3个就是这个故事手札也是一样，是谁要来做这件事？就像你讲，人家这个成大不是班的学生都已经做好，那我们到底要做什么？因为他们其实很零散，有一些都是很散的。
所以我们就是去网络上找人家写好故事，然后把它弄成一个档案，然后交给社区说你赶快去印一是下。啊，我们从来没有网络上，我们都是找说我们访问到有的东西。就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要做什么，你要去想一想，我们真的要做什么哦，不是去叫别人做哦。应该是文字上表达的出路这样子。好啦，就是希望你们可以多去社区走动，因为这个社区我也一直去啊，我听到的有一些觉得你们去太少这样。是的，有点少。所以这个是不管是社区还是其他一样哦，我们不是说啊，就是我们去很多人都觉得说我完成16小时服务就好，可是重点是我们想要做一些什么。那你想要做一些什么，有时候就需要有更多的接触。你不一定真的去就是在做你想象的这种直接的服务，可是透过更多的接触，让他们认识我们，让我们可以认识他们，也许可以，让我们有更多的想法。好，那我们谢谢这一组。